您现在收看的是忙碌的商务人士生活频道。这是加肉月光石，去年买回来，我也都没有换盆，只有给他们做根枝呼吸，也都长大了，感觉很富有。仙兰与左宗兰大对决，是仙肉逼丑，还是己丑压仙呢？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忙碌的商务人世修，我今天要来把我们家这些老白凤儿彻底的来给它华丽的变身。这里都是已经上了年纪的老白凤，都出状态了，而且还蛮美的，对不对？湖水蓝。在入盆前，最重要的是我先调配一下金力旺介质亮图。接下来我再混入沙野土，现在就是把亮土、沙野土搅拌混合于原基底介质，我现在调好介质，也把介质入半盆，那就开始将凤儿们入新家咯。我先来整理一下这颗，现在就是清根，接下来就给它煮盆。先入一颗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再入一颗，这是白凤胶种，很容易显色出血丝。接下来再清一下这颗，再入盆，清好根，看根系很健康。入盆，目前以三颗白凤入新家，我再接再厉。再上一颗顶上凤，种这颗长辈级的老白凤，花费我的洪荒之力，搞得我腿酸腰酸的，他没有办法转，我只好自己转。好了，经过一番努力，我总算完成了五合一，让众肉们在新家好好的安住。我们来看一下已经浮盆状态的老凤儿们，接下来就来换这两颗给它变身的时刻了。还有这颗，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它脱盆的根系，其实都长得非常的好。一样，先一颗地基肉，地基肉完成，再入盆顶肉，
现在算暂时完成，后续再补强和预防土石流。大家现在看到我这边有留一些空间，就是等待这两朵白凤长大的时候展开，让它们有适当的空间，而不会挤在一起。还有这颗也是这样子，它们一展开的时候，这边的空间呢就刚刚好。好，我又完成一盆肉装置艺术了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下已浮盆的凤儿们，它们长大咯。我们现在来欣赏一下换好新家的拉威皮特。小归小，还是别有一番肉韵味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位列仙界的蓝光，这是下凡渡人节的手中蓝光，还持续长大啊。看的丑光光，肉光光，我一直不太敢让他们俩肉相见，我怕手中蓝光会漏气飞身，众肉了之，太丑了。这几天很热，晚上给肉们喷水降温，竟然发现凯利波菲纳的夏日盛宴，老美的。这是111年11月20日入盆的小仙人秋橙红酒香槟，接下来是一手无法掌握的独家酒肉初长成秋橙红酒香槟，很大，真的很大。朋友们，时间到这也差不多了，若是您喜欢今天的影片，欢迎帮我点点订阅、按赞，谢谢。我就是如此把肉种大了。